Stable Diffusion 的官方 Discourse 服务器推出了 SDXL 1.0 的聊天机器人版。本次影片就带大家开箱新的 SDXL 1.0，并且比较看看它跟 Midjourney 之间的差别。在影片开始以前，我想做个简单的声明。Introversify 频道是我一个人在 YouTube 上经营的频道，我并没有授权任何人以任何形式在其他平台上以他的名义来发布这些影片。如果各位在其他平台上看到本影片，请到我的 Discord 伺服器或于 YouTube 影片留言让我知道，谢谢。要使用 SDSL 1.0 的聊天机器人，我们只能在 Stable Diffusion 的官方 Discord 上的 Bot 1-10 频道中进行。永畅指令是 Dream 加上永畅文本。 Dream 指令目前支援额外的三个参数， Style 可指定想要生成的风格， Aspect Ratio 可以指定图片的比例， Negative Prompt 则可以指定负面提示的内容。永畅指令送出以后，机器人会显示本次永畅所使用的种子。图片生成以后，我发现 1.0 的图像质量似乎比 0.9 高了不少，乍看之下居然有几分像是 Midjourney V5 的级别。机器人会生成两张图像，我们可以从中选出觉得比较喜欢的版本。我们所提供的这个反馈帮助训练新的 SDXL 模型。 DMA 和 DMB会将生成图片的信息以私讯的方式寄给我们。此外，我们也可以在这里进行 redo、resize 和 restore 三种作业。需注意的是，这三组按钮都无法额外进行输入，所有重新生成的参数都是随机的。我觉得 SDXL 1.0 的整体质量、对于文字的理解以及产出的图片质量都彻底超越了 Stable Diffusion 1.5 和 2.1。很多我们需要通过 ControlNet 其他大神提供的模型才能达到的效果，如今都很好的通过 SDXL 1.0 实现了。我拿了其中几张图片，在 Midjourney 上使用了完全相同的文本及种子，发现 Midjourney 在艺术性上还是完全碾压 SDXL 的。不过 Stable Diffusion 的强大本身就是在各种扩充之上，所以我觉得就可塑性及可能性来说，SDXL 的未来还是让人比较期待的。整体而言，我觉得 Stable Diffusion 及 SDXL 的发展方向应该和 Midjourney 是截然不同的，使用族群也似乎没有太高的重叠度，未来应该还会是这两个平台的天下。好了，本次的影片就到这里，喜欢我的影片记得按赞并追踪本频道，再开启小铃铛，我们下支影片再见，谢谢。